咳嗽不能吃什么食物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马占平，陕西省中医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主任医师。咳嗽的时候，我们从衣食住行都可以讲，因为这个咳嗽的话，我们中医认为啊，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，这是一句话，就是与五脏六腑的疾病有关系。我们的老祖先早期就认为，人爱咳嗽与寒邪关系比较大，因为中医常讲这个从寒饮冷则伤肺。从寒就是两种寒，比如说你穿得少吃得凉，这就叫从寒，两种受寒人就容易咳嗽。第二个问题呢，行寒饮冷则伤肺。行寒就是你穿得少啊，出去干啥的时候不注意啊，受凉了容易咳嗽。饮冷就喝冷饮啊，干啥也容易引起咳嗽。另外，中医呢还认为肺恶寒，就肺恶寒，恶就是恶那个字啊，肺脏对寒冷是厌恶的。这个意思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所有的寒邪对肺脏的疾病是容易诱发的。所以我们在注意方面一定要从这个字要引发。比如说我们现在天气冷了，今天的天气变化了，我们注意吃一些温热的东西，然后呢要注意增加衣物。另外在中医认为白色入肺，所以我们在吃饮食方面呢要吃一些什么东西呢？是白色的呢，对肺脏比较好，比如山药、百合、银耳、莲子、莲藕等等。当然这些药，那你说我肺有点热，我有点口干，吃什么呢？那吃那个荸荠，那个南方的荸荠多，我们北方人也知道，荸荠表面是一层薄薄的黑色，里边是白的，所以荸荠呢本身就有清肺润燥作用。百合和这个银耳也有这方面作用，比较好。当然没有糖尿病人吃点瘦梨炖冰糖也是很好的一个选择。这是饮食方面我建议，至于这个方面就基本可以了。不适合的重点是一些不要抽烟，不要吃这个刺激性食物。另外呢，不要吃一些这个辛辣东西，对肺脏是不好的，因为肺脏是一个喜润恶燥的一个脏器。这些方面注意，不要吃太干的东西，应该吃一些滋润性的东西，带多汁的东西是比较好的。